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分离。这清晰的话语，嘲笑孤单的自己。我很想你，却一直骗自己。遗憾你听不到我唱的这首歌，多想唱给你。周先生，请。你好，小姐，我订了总统套房。你好，陆先生，欢迎光临。这里的 SPA 全球排名第3。想看什么就抓紧时间看了啊！下次有机会走出房间来看，说不定就是最后离开的时候了。他是开玩笑的吧？不会那么惨吧？哦，我的 SPA。哎，要不然我给你们每人照张相，留作纪念吧。去你的，惨绝人寰呢。苏麦，走了。哦。谢谢。现在开始工作，女的到这边，男的那边。东西放好，15分钟后开会。开始快一点吧！哎呦，哎呦，我本来还想冲个凉呢，真是的。啊，有阳台。啊，只有2张床，3个人怎么睡呀？要不把这2张床拼一下就好了。哎呀，我不习惯跟别人一起睡，要不然你们2个将就一下吧。你不想凑合，不代表我就想凑合呀。好了，你们2个就1人睡1张吧，反正我睡地上就可以了。到时候再请服务员拿床被子来就好了。啊，别呀，那样不公平。不然我们剪刀石头布，谁输了谁睡地上喽。我是新人嘛，该有牺牲奉献的精神。再说了，总统套房的地板我也没有睡过，看起来应该挺舒服的。哎呀，这多不好意思啊！你看，一睡你就要睡2个星期，你肯定受不了。要不咱们轮流换，慧敏怎么样？咱们就忍几天吧。啊，我没关系，反正外面那个大魔王我都能忍了，在这里打2个礼拜地铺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那太好了。5分钟时间，讲一下本次项目：全金矿业资产评估及重组投资方案，标的是8位数的美金。本次机会非常难得。任务分配前，照例宣布一次纪律：公司已经派人来在这里架好了局域网，各位的房间不能上网，不能使用电话，我们只能用公司内部邮件联络和共享文件。社交门户网站一律关掉，聊天工具也一律关掉。各位的手机请交给我保管，2周后发还。个人密码口令请保管好，不允许交换使用电脑，所有的资料都保存在服务器上。我仍有最高权力，可以查看你们每个人的个人文件目录。每天回到房间，不管多累，电脑和文件必须锁在保险柜里，违者按100分点累计扣除项目奖金。1日3餐由专人负责，标准的健康餐。有人会来收衣服洗烫，
临时药物放在厨房里，基本生活需求不用出这个房门都能解决。但我再重申一遍，我们不是来度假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明白。哇，至于这样吗？搞成这样，绑匪防谍啊！风投这行就是靠信息和分析，保密是第一的。以前就发生过竞争对手买通服务员把窃听器安装在会议室里。哇，这是高级的商战啊！陆总，我妈这几天身体有点不好，我想每天给她打电话问候一下，不知道可以吗？我说过，进走前要安排好所有的个人琐事，没有必要的话，尽量少和外界联系。实在需要，可以到我这里来申请公司的公用手机。抱歉，愿伯母早日康复。OK。不要抱怨，不要觉得苛刻。各位选择这个行业，就是选择一般人无法承受的辛苦，以及一般人无法想象的丰厚回报。我相信各位的业务素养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能坐在这里接这个大案子。我也希望各位能时刻做到谨慎细致。不要忘记，我们是在一个随时可能面临惨败的行业。Any question? No。下面开始分配任务，辛苦2周，胜利就是我们的。加油，说 win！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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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醒一醒，醒一醒！少杰，夏云，醒了。哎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叫你呢。少杰醒了。大家辛苦了一个晚上，都很累了吧？咱们放假半天，下午再上班。放假？是啊，你们已经贡献了一个晚上了。我们男士这样无所谓，可是苦了你们女生。散会。艾利克斯，那你看，我们的时间能来得及吗？是啊，陆总组都开始封闭式工作了，我们这样不太合适吧？今天戴墨镜了吗？啊？眼圈黑得跟熊猫似的。啊，不会吧？哎呀，完了完了！工作永远都不会完，问题永远都会出现。如果我们连打死一只蟑螂的力气都没有，怎么迎接下面的工作？况且我们还有2周的时间来完成任务，加油！哎呀，对嘛对嘛，你看老大多体谅咱们。我建议，我们去喝一杯。好啊，咱们就当给少杰办一个欢送会，怎么样？行。老大，我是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大家记住，放松不等于放纵。我们拥有足够的热情和饱满的精神，才能够迎战一切。我希望你们能够拥有转换能力和控制力。知道接下来面对的数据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一个符号都会影响到我们的决策和判断，即使是1分钱，都有可能损失上千万。接下来的2周里，我们要面对大量的数据和图表，所以我的要求是不许有任何失误。咖啡、饮料、美容，随便你们，我包了。哇塞，我没听错吧？夏言，如果你还有什么要求的话，尽管提出来，我尽量满足。没有没有。好了，大家散会。好，走了。好。如果各位按照我期望的程度完美发挥，我预计可以提前3天完成报告。3天在风投界可是一个不小的领先，希望大家努力工作。好，如果没有问题，就照我刚才安排的去做。陆总，你不问问大家有什么意见吗？苏曼，陆帅一向认定 leader 的独裁就是效率。你有意见吗？不是应该征求大家的意见跟建议吗？对，你说的很对。你们大家有意见吗？看到没？大家都没有意见。我有意见。你说。之前我对这个行业并不是很了解。我不需要你来评说这个行业，说你意见。行业是注重数据没错，但我认为你遗漏了一点。能源行业的下游，也就是全氢矿业的客户群，集中在水电、铁路、轮船等重工业，甚至是军工业这些特殊的行业。所以，我认为我们同样需要关注。我们建议，应该拓伸你报告的角度，
专篇分析全金矿业作为本行业价值链源头，它所应当承担的政策风险。再分析全金矿业的重点客户，至少要做出一个基本的全金矿业和下游客户端之间的价值流动评估，评估他们的盈利模式，尤其是未来几年国家政策的改变，它所带来的影响。我说完了，想法不够成熟，请大家多多包涵。是不太成熟，但是有道理。啊？你的意见不错，我同意你的分析。不过，如果按照你这样做的话，工作量会增加很多。你觉得你在完成现有任务的基础上，再加上这个报告，有没有问题？我来做。对，你能提出这个意见，证明你至少有初步的研究。好，我来做。现有的任务也要完成。明白。并且，我不希望因为这个临时加出来的分析，影响了整组的进度。项目还是要提前3天完成。可是麦克不是给了我们2周吗 ？OK。这苏曼挺厉害呀，深不可测呀，不就是想表现吗？这回啊，有他好受的。哪来的酸味儿啊？哎，慧敏，今天你用的香水很特别啊。回头告诉你政策影响的几个关键点，你来做具体的分析。你的意思是？这工作本来是我留给自己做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你们可以下班了。明天见。早上我说过的话，不想再重复。下班。哇 ，Alex 万岁！哎，我听说公司附近有一家特别好吃的日本料理，你们是想去试一下？哎，我早就想去了。也就是个吃饭嘛，又没有什么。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星儿，麻烦你代劳了。Alex， 这怎么好意思呢？你不去吗？我还有事就不去了。来了公司这么久，也没有机会请你们吃饭，这次算是补偿你们，拿着吧。哪有主人请客自己不去的呀？哎呀，你们女人可真麻烦，老大出钱犒劳我们，哪有那么多事儿？哎，老大，这钱要是不够的话，不许喝酒啊。Yes sir。走，哎，走，少我一份肯定够。难得早下班，我得回去吃啊。哎，下次，哎，走了。哎，走，哎，联网信息吃一顿了，已经锁定加密，这是密钥，分析资料，辛苦，哎，拜拜。哎，拜拜，走了啊，拜拜。哎，真羡慕他们遇到个明君。我从来不敢想象做项目的时候还能7点下班。就是啊，哎，你们不觉得跟 Alex 合作很轻松吗？可我们呢，明明没有事情做，却要在这里喝咖啡。这么闲啊？还在这里喝咖啡？林总，去把逻辑公司的数据重新整理一遍，再下班。快去啊！是。进来。总裁，外头办公室的人全都走光了。有什么问题吗？现在已经是下班时间了。麦谷成立这么久以来，从来就没有出现过在赶项目的时候，员工不需要加班就按点走的。你想说什么？总裁，难道你真的不觉得 Alex 的工作风格和麦谷的文化有很大区别吗？一个投手，在赶项目的关键时刻，居然放任手下员工7点就离开办公室，这正常吗？我在做项目的时候，从来不允许任何人这样散漫懒惰。Alex 做事有自己的风格，他跟厉成义刚毅柔，这种多元的企业文化，不正是麦谷所需要的吗？
喂，你好。猜猜我是谁 ？Ricky， 居然是你！什么时候来的？欢迎来到上海。出来见个面吧。好啊，在哪儿？喜来登酒店。我马上到，拜拜。Alex。Ricky。好久不见，还那么帅。你现在中文不错啊，刚才电话里我完全没听出来是你。好了，不浪费时间了。我现在咨询费可是5位数1小时。你还需要我给你什么建议呢 ？OK。我正在做一个关于矿业企业的案子，当然，我是不会告诉你具体的数据和细节的。哦，当然，这是行规。我有一套很完整的计划，不过有几个疑点，我还是非常的犹豫。中国内地和我们在华尔街的经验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，但是我并不希望简单的迁就当地的习惯，所以我想和你探讨一下你在美国类似的案子，希望你能够变成我的敌人，给我一些启发。你只模仿你的敌人，尽情侮辱你的专业能力，我太乐意了。好啊，那就放马过来吧。这回我要和你好好的切磋一下。两位先生好。你吓死人啊！看了你这身打扮，白天玉树临风，晚上想吓死鬼啊！你不觉得这个项目有很大隐忧吗？是啊，我也觉得麦克不可能没有发现国家政策的风险。或许这次公司重点考察的正是你今天交给我的工作，让我们自己去发现问题。那是废话，往深层里面想想。我想不到。让我启发你一下，任何一个投手其实都是被公式、数据、模型武装起来的赌徒。那既然是赌徒呢？赌徒？然后呢？然后，你可以上厕所了，别憋着。哎，然后呢？你告诉我该怎么做啊？那要看你这2天的表现。好，你不告诉我，自己去找。祝你成功。哎，不上厕所了？我憋着。老婆，
不是让你一个人先去的吗？怎么那么晚？我得等局域网修好了，我才能出来呀。这要是让公司的人看到，那就麻烦了。老婆看见又怎么样？我们是合法夫妻，我又不是偷人，我怕什么呀？我，老公，我们不是事先就商量好的吗？老婆，你整天这么偷偷摸摸多累呀！这得什么时候才能生宝宝？秦川，我跟你说，这也只是最后一次。一旦我们的事被公开，都准备滚蛋回家吧。滚蛋就滚蛋，我现在正好准备换工作。3年前没说，现在更不应该说，因为说了，我在麦谷的诚信就是零了。我们骗了他们3年，他们不会再相信我们，麦克更不会给我机会上位了。我知道你忍得很辛苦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如果现在连你都来逼我的话，我就真的没法活了。哎，好了，老婆，我今天工作压力有点大，心情不太好，对不起，我错了啊。行了，来，这给你。你看看这儿吧。你说到这里啊？好像可以把有点问题。这2条全部都融进去。这上面还要算一下。大家停一下。我刚才收到咨询公司的内部消息，我们的重要合伙人，美国的 PVC 公司，因为受到金融危机的影响，即将终止所有的境外业务，包括这个项目和我们的合作。消息暂时没有公布，但结果是一定的。什么？那我们项目的融资规模岂不是受了一圈吗？那我们的成果不是要被全盘推翻吗？这可能是最坏的结果。我认为方案不应该全盘推翻，不如釜底抽薪，重新设计第一笔的资金量和几个投资人之间的投入比例，先确保这个方案可以完成。事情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，我们这些合伙人，他们都有自己的底线，他们马上就会对我们的操作提出质疑，我们连谈的机会都没有。没错，我们没有办法说服他们多付1分钱，他们都在受金融危机的影响，联军上8位数美元的标，不是小钱。我也不同意。如果第一轮资金来说要合伙人投入这么大，那么后续融资上肯定会失去他们的保证和支持。是啊，万一他们都退出呢？先这样吧，你们先回房休息，我在这里一个人考虑一下。如果说是高科技企业的话，还有可能找到新的合伙人，但是矿业，除了目前这个合伙人有意向和实力以外，我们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覆巢之下，安有完卵。金融危机弄得境外投资公司个个都在收紧战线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迄今为止，我都没敢问少帅接过电话。哎，我妈心里已经恨死我这个女儿了。那你一会儿还是硬着头皮去接电话吧。我才不呢！现在去岂不是找死啊？心会过期，只剩下回忆。忘了我爱过你，你却在。